好，镜头来到南区，来看到玉里镇的三明里台九线三明聚落段道路拓宽工程将会来动工。那么数十位的拆迁户是聚集一起来到三明活动中心，来向县议员、县政府、建管科等相关单位来陈情，要求县政府要重新来评估提高拆迁的补偿金。那么县府建管科呢，也允诺择期会到场来勘查，重新检讨，并且要提高补偿金。玉里镇三明里台九线三明聚落段道路拓宽工程将会在明年动工，数十位的拆迁户聚集一起来到三明活动中心，向县议员、县政府、建设处等相关单位来澄清，要求县政府重新评估提高拆迁补偿金。我们认为这个补偿费真的太低了，加上这几年的那个物价上涨，根本没办法盖回去我们原本居住的地方，而且马路拓宽我们要再重新盖，也没有建地可以盖，所以这对我们居住在那边四五十年的居民来说，而且很多都是七八十岁的老人了，今天你要把我们房子拆掉，要重新一定要到外面找个房子住，这些七八十岁的老人实在是对他们真的是情何以堪呢？是108年的话，它是平点是13点嘛，所以说我们在刚才科长也有跟我们讲，他是会看是不是可以追加到平点，追加到15点，哎，是这样。当然，这对我们也是一个多少也是有差别啦。哎，比较合理啦。花莲县议员黄玲兰也到场关心，并且也在县议会质询时多次向县政府喊话，要提高补偿金。这次民众再次陈情，要求县政府要尽快处理，并且重视。那所以现在要去了解哈，我们三民里有这样的一个情况，建地拆掉，后面有农地的有几户人家，我们一起来。拆迁户表示，希望县政府依照现今营建类物价重新制定建筑物评点基准单价进行调整，并且提高建筑物评点基准的单价，保障民众财产生存权利。县政府建设处也允诺择期到场现场勘查，重新检讨，并且提高补偿金。记者高双双玉里镇采访报道。